即时新闻综合报道，中央气象局在下午3点30分针对宜兰县持续发布大豪雨特报，对新北市、台北市及基隆市持续发布大雨特报，在3点45分也针对15县市发布陆上强风特报。中央气象局表示，受到东北季风影响，今宜兰县山区、南澳乡东澳岭有局部豪雨或大豪雨发生的几率，宜兰平地有局部大雨或豪雨，大台北山区及基隆北海岸有局部大雨发生的几率，提醒上述地区民众务必注意探方及落实，外出前也要准备好雨具。此外，受强烈东北风影响，今明2天中部以北、东南部、海兰屿、绿岛、恒春半岛及澎湖、金门、马祖沿海空旷地区及邻近海域亦有9至10级强阵风，沿海并有较大风浪，也提醒从事海边活动的民众要注意安全。强风特报范围包含新北市、基隆市、桃园市、新竹县、新竹市、苗栗县、台中市、彰化县、云林县、嘉义县、台东县、屏东县、澎湖县、连江县及金门县等15县市。